哈利路亚，亲爱的弟兄姊妹与慕道朋友们平安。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是《日夜流淌心中的甘泉》这本书中1月8日默然不语这篇灵粮。本篇背诵金句诗篇39篇9节，因我所遭遇的事出于你，我就默然不语。我们所遭遇的事，不管是好是坏，是苦是乐，没有一件不是出于神的。纵使是病痛、失业、意外、破产等这些可怕的境遇，也都是神同意才会发生的。所以当我们陷在艰难的苦境，大可放心，神正在旁边看顾着呢。此时最重要的是省察自己，想想自己所遭遇的事到底是为义受苦还是为罪受苦。若是为义受苦，那就大可放心，神绝对不会离弃我们。只等时候到了，神就会为我们出手，领我们从苦境转回。但若是为罪受苦，就要在神面前诚心悔改，迫切祷告，神也必赦免宽容，让我们回归正路。我们的神充满智慧，当他把我们放在极大的难处中操练，丢在极苦的困境中熬炼，看起来好像撒手不管，其实他就在旁边盯着。这只是训练我们更坚强、更长进的必经过程。主耶稣受难前，当他被捆绑押解去交给巡抚比拉多时，祭司长、文士、长老极力控告他许多不实的事情。不管巡抚比拉多如何询问他，甚至希望他为自己辩解好释放他，主耶稣依然沉默不语，一言不答。我们的神面对十架苦难，为我们立下这样的榜样。那我们所遭遇的跟他相比，不过是一点小事，就学着主耶稣默然不语吧。主耶稣说，学生不能高过先生，仆人不能高过主人。我们是主的学生，理当跟他学习；我们是主的奴仆，理当凡事顺服。若主耶稣都沉默不语，我们怎能大声喊冤呢？每一次的苦境都是化妆过的祝福，每一回的磨难都是包装过的恩典。我们就学着默然不语，凡事交托，相信神必为我们带来生命的春天。